OK， 今天我突然想到，可以在这里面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比如说我来随便选一个皮肤，我可以帮他的那个介绍来配音。看一下哦，咕咚好了，先选一个咕咚，然后下面留言区，下次有什么想听的，可以留言一下，我试试看啦哈。我看一下哦。先等他那个结束，我怕他的声音吵到。哦，好可爱哦，这只是火锅。红泥火炉，袅袅生香，承载人间烟火百态。用食材疗身心，以烟气慰情绪，欲罢不能的奇妙味道，直叫人大呼：好咸，好辣！老板娘加菜。应该还可以吧？应该还可以吧？我从来都不知道它其实是一个火锅诶，我都不知道它是一个火锅。我的是魔法扫帚，好可爱哦，真的。身上还在掉火锅底料，身上飘着石头。诶，它竟然没有脚印的吗？竟然！现在官方做的皮肤，诶，不然我一个影片来讲2个好了，看一下。我不想要再讲食物了，因为在拍之前我已经讲过一个食物人的时候。不然看一下什么花火好了，花火。哇，真的很漂亮啦，298。为什么感觉刚才的动作有点僵硬？他的眼睛真的好好看，不像那种定制就。OK， 开始。金鱼寓意苹果糖，风铃炒面香。春日祭典就要到，烟火声声响话消。快看食烟花，和我一起许愿吧！耶，好了，配音完了。我现在呢，哦，这雪莉也好可爱。下一集看要不要，如果没有人讲的话，我再弄吧。那再见，大家新年快乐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。